点了一个沙拉啊，就这样一块鸡胸肉500。 YouTuber 九妹用外送平台点了美式餐厅的沙拉，对比其他人吃饭吃面300-400元搞定，让他惊呼一份沙拉竟然要价500元。等一下，这500我没有看价钱啊，没看到价钱就点餐，后悔也来不及。500块哦，有点贵，我应该不会点。吃一餐500，我觉得我自己可能没办法接受。太贵了啊，就感觉没有价值这个价钱。如果它很大一份的话，就是500块，我觉得还可以。可是它就是看起来就是一人份的。以美式餐厅店内价，食材都一样。凯撒沙拉有罗美生菜、香蒜、奶油、面包丁和帕米森 cheese， 卖410元。若想吃肉，可用70元加点碳烤鸡肉，换算总额480元。同业主厨揭秘，这沙拉让大家觉得贵桑桑，推测可能是这个原因。帕米森 cheese 粉，因为它的使用的牛奶量比较高，那还有发酵的时间比较久，所以它的成本会比较高。那有的时候500克的帕马森其实可能就要好几百块了。一般餐厅的话，它是会使用中价位的啦，因为那个成本实在是太高了。原来帕米森，也就是大家比较熟知的帕马森 cheese， 在餐饮界因为价格和饕客接受度都很高，被称为起司之王。筹成期达12到36个月，等于以年为单位，每制作1公斤需要16公升的牛奶。价值破新台币1.4万元以上，根据市场行情，每100公克售价超过100元。500元的生菜沙拉成了话题，但点餐前还是先确认价格，才不会荷包瘦了又心痛。华视新闻曹玉生、洪喜宇台北采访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